安师兄，谢谢你能这样对我，从此我对你再无愧疚。哼，死到临头你还这么狂妄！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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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在家等他吧。青天有约，来即是。我今停杯，一问之。人攀明月不可得，月行却与人相随。说得真好，你就像天上的明月一样，一直与我相依相随。你为了我而多次蒙难，我亏欠你的实在太多了。以后不许这么说了，我选择了你，不管经历什么，我都是心甘情愿的。如果有一天你愿意为我去死吗？不要。我要和你白头偕老。会的，我们一定会白头偕老的。云儿，经过这件事，你的个性沉稳了很多，对事情的看法也更为周详了。谢父皇夸奖。父皇，来，您先坐下。慢点。父皇，您龙体初陨，不宜过度劳累，还是先回寝宫歇息吧。不碍事，你接着批，国事耽误不得呀。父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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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？父皇，来人呐，传太医。雪儿，父皇，雪儿，父皇，不要声张，不要惊动。凤林，我虽然不知道你们具体的计划为何，但是这件事毕竟十分凶险，小师父不愿意看到你去涉险，你能不能放弃？我想过放弃，就这么守着正儿，可如此一来，我就辜负了母后的期望，将来在九泉之下，我又如何面对母后呢？如果凤寻登基，他本姓敦厚，可是孙皇后呢？他会放过我们吗？师父，我知道你也是为我着想，但这一切就是我的宿命。对了，我有一事要拜托你，如果此次我举事失败，我想请您替我保护好正儿和袁家所有人的安全。这你放心，月征他们可以交给我，可是如果你成功了，那么月征就会知道你和杜家和思雨的关系。月征能面对这个事实吗？我会想办法让他原谅我的。
万一他无法原谅你呢？皇上，该进药了。我来吧，王公公。父皇，小心疼。父皇，父皇，前段时间太医不是说您的龙体已经痊愈了吗？又怎么会？雪儿，朕的病已缠身年余，之前都是强忍病痛，朕自知恐怕来日无多。雪儿，朕一定要撑到寿宴上，宣布由你继承大统。父皇，您不是说此事暂缓吗？那都是为了避免他人再设陷阱陷害于你而发布的说辞，朕一定要把江山平稳地交付给你。谢父皇。雪儿，父皇这一生最遗憾的就是亏欠你皇兄一份父爱，从小我就把他送到那么远的地方，朕没有尽到教养之责。父皇，雪儿，父皇嘱托你一件事，朕若是有什么万一，你一定要替父皇多关照你皇兄，继续斡旋你母后和你皇兄之间的关系，毕竟皇室和睦才能安置天下。儿臣明白，儿臣会时时劝说母后，让她真心对待皇兄。这都怪父皇未能处理妥善，没能及时化解丽儿心中多年的积怨，是父皇亏欠了他。雪儿，将来就算你皇兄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情，你也要原谅他。儿臣明白，请父皇放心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父皇，皇上，父皇，皇上，父皇，父皇。原来皇上早已病入膏肓，他为什么要瞒着本宫呢？也许皇上怕引起人心不安，太子尚未登基，贸然宣布病情严重，万一朝廷动荡，更不利于太子即位了。如果真是这样倒还好，就怕皇上另有心思，军心难测呀。国舅别忘了，皇上曾经废过太子。我绝不能让他在有病糊涂的时候再次牺牲寻儿。王爷，杜将军请问王爷，寿宴上刺杀梁王妃的人手安排好了吗？你回去告诉他，本王自有安排。王爷，当初你娶王妃就是迫不得已的选择，她只不过是你和杜将军的一颗棋子，为了思雨小姐。够了。你回去告诉杜将军，思雨的事本王不会反悔。王爷，当初你娶王妃就是迫不得已的选择，她只不过是你和杜将军的一颗棋子，
寿宴上刺杀梁王妃的人手安排好了吗？你回去告诉他，本王自有安排。你觉得我的球技有没有进步啊？啊，当然了，你跟思雨都有进步。是啊，凤梨，谢谢你来看我。外面那些流言你千万不要误会，我和凤寻真的没有什么，你千万千万不要误会，你和太子之间有什么我并不关心，你也没有必要向我解释。啊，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你抢走了我的一切，抢走了。你住口！我一直错以为你喜欢的是凤寻，其实是凤梨，对吗？我喜欢谁好像和你无关吧。也是，但毕竟我才是他的王妃，就算你一直都喜欢他，我想你也不敢承认吧。你是他的王妃，可他爱你吗？他当然爱我，我们夫妻共同经历了很多美好的时光，甚至生死与共，这些你是不会明白的。哼，他爱你，你别做梦了，他是不得已才娶你的，你知道吗？你以为他喜欢你？他喜欢的人是我，是我。他对你的好全是因为他对你的同情。看来你是真的喜欢凤梨。当然，我是喜欢他又怎样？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他，为了打消孙皇后对他的疑心。我忍受了八年相思之苦，还要假装喜欢太子，最后甚至忍痛出家，你又为他做过什么？孙皇后一直把凤麟当作眼中钉、肉中刺，想除之而后快。我父亲忍辱负重，保护了凤麟八年，你们家又为他做了什么？你只会一次又一次地拖累他，你除了拖累他还能为他做些什么？他想什么要什么你知道吗？让所有的遇见去换此生与你的肩并肩，时光照耀我的脸，快乐不会再孤单，说好的并肩。太子样样出众，而且又爱你极深，你说你嫁给他有什么不好？我才不要呢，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。玉正，你真的愿意嫁给我吗？北疆可不像京城啊，荒凉贫瘠，战事频繁，我身负重任，我怕我照顾不了你。我不用你照顾，我自己会照顾我自己啊。
我的事你就别瞎操心，更不能替我擅作主张。我们不是夫妻吗？夫妻之间就是应该相互照应的吗？我只是想帮你。以后我的事情你少管。如果有一天你愿意为我去死吗？不要，我要跟你白头偕老。小姐，小姐，想什么呢？那么专心。行了，行了，我们虽然是主仆，不过我一直把你当妹妹，我应该早点做主，把你嫁给魏浩的。小姐，这根金簪送给你。小姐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拿着吧，给你将来当嫁妆。那就等我出嫁的时候再给我好了。你先收着吧，魏浩是个值得托付终身的男人，你要好好珍惜他，知道吗？嗯。珍儿，明天要为皇上贺寿献舞，你紧张吗？没有啊。娘，我有个问题想问问你。我跟月缺不在你们身边时，你跟爹是怎么过日子的呀？还不是天天想着你们，盼着你们早点回来。尤其是你爹，假装没事，但总是拐弯抹角的打听你们的消息。哦，有爹陪着你真好，我就能放心了。珍儿，怎么说这些？没事，我就是觉得我自己太自私了，为了风铃不顾你们，一心上山学艺，八年都不在你们身边，我真的是一个不孝的女儿啊！对不起娘，对不起。珍儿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干嘛这么伤感？爹娘还硬朗着呢，你陪我们的时间还长着呢。都这么大了，还撒娇？我怕我以后没有机会撒娇了。正儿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没事儿，就是最近老想你。娘，你明天也会入宫参加寿宴典礼吗？不会，皇后娘娘让我们女眷只参加晚宴。不去也好，省得看到我的傻样子。没事了。
思雨啊。爹，从小到大，女儿都很崇拜你，知道您做事缜密。可是这一次，爹，您一定要多加小心。思雨啊，别担心，爹心里有数。思雨啊，明日你只要专心把琴弹好，别的事你都不用管。嗯，我知道。女儿希望爹能够一举成功。你放心，思雨，就算是为了你，爹也会成功的。八年过去了，也许梁王早就把你忘记了。反正我对他的心是不会变的，况且我生生来学艺就是为了嫁给他。女人出了嫁，就把这一辈子的幸福都堵在里面了。娘，女儿都已经这么大了，你就让我自己选择自己的婚事好吗？哪怕将来万一失败了，万一我也绝对无怨无悔的。嫁给你是我从小的心愿，你曾经让我圆了这个梦，在这个梦里我很快乐。可是如今梦碎了，是我把爱强加给了你，都是我的错。看无尽的路冲破迷雾，摇头向何处，看落叶飞舞，始终守护爱的温度。我们的爱，你忘了你答应过我要紧跟在我的身边，这样我才能保护你吗？你放心吧，我在王府里很安全。我不想再醒来。明日父皇寿辰，娘大嫂和我共同完成了百寿图，明日你当做贺礼献给父皇，表达你的一片孝心。是我们俩共同的孝心。凤莲，你相信一见钟情吗？我相信。你相信日久生情吗？我相信。我也相信。那你相信有爱就能天长地久吗？我相信。我不相信。你怎么这么说？我们来不及出生的孩子，
一定长得像你一样俊美无比。像你才好，举世无双。如果我们是一对寻常夫妻的话，也许就能儿女成群。那样的话，你狩猎耕作，我养鸡纺织，孩子们快乐地围绕在我们身边。虽然没有富贵荣华，一家人却能幸福相伴。如果这是你的梦想，我一定会为你实现。谢谢你能这么说。请平身，谢皇上。父皇，儿臣敬献来自秋瓷国的夜明珠，祝父皇龙体安康，福寿无疆。好，好，心儿，你帮朕料理好朝政，就是给朕最好的礼物。皇上，不碍事。灵儿，儿臣在。听月征说，你有个特别的礼物要送给朕。父皇，这是月征亲手所绣的百寿图织锦。愿父皇百寿安康，松鹤长庆。好，好。灵儿，你们夫妻孝心可嘉，朕着实开心。月征不是还准备了万寿舞要为朕贺寿吗？朕已等不及想看了。皇上，思雨和月征早已准备妥当。好，众爱卿，大家共赏，与朕共庆。谢皇上。哎，王爷怎么把你给调回来了？最近京城屡出事端，王爷担心会有状况，所以调我们回京，特来支援。我们先过去了。哎，传梁王妃献舞。
头啊。怎么会这样，我的珍儿，珍儿，珍儿，振作一点，振作一点，珍儿。珍儿，珍儿。